doesn't suit you. If that's the case, I really say you wait in vain. I can't say how you look at me like I didn't matter for anyone now. There's no way you can make me slip. Or maybe on a night like this, I could say every time that I might stay away with the last for a while. But there's no way you can make me slip. Or then maybe on a night like this.晚上好呀，我化妆了。发现我每次都要打破我自己的 flag。 我昨天才在那里说，我说最近都可能没有直播了，然后今天就开了。今天的嘴巴涂的比较淡，在集思吗？14分钟。好。直播永远都是这么的出乎意料，电台也是，电台也是出乎意料的电台。你们吃饭了吗？这个点应该吃了。是广州，在 KTV 唱歌，那你听得清我讲话吗？感觉今天这个头发啊，过于浓重了。给自己整了一个发型，但是好像过于浓重了。好久不见。是红色的还是橘色的？谢谢小伞的应援棒。
看看我们家的新成员，在这里。嗯，这角度有点魔鬼。看，可爱吧？他叫做丢丢。丢丢被迫营业，哈哈，他好恐慌呀。好啊，拿回来，因为他是之前就是走丢了，然后被我们家捡到，但是因为我们家已经有一只狗狗了，就让我姨妈的朋友来养它了，就是我姨妈的朋友后来就把它接走了。但是呢，最近我姨妈的朋友有点事，就寄放在我们这里，可爱吧，特别乖，而且也不叫。这么小一只，果然还是小小的狗狗，就是对小小的狗狗让人特别有保护欲。你干嘛？对呀，好可爱呀！而且它是飞耳，就是它耳朵是就是那种飞起来的那种，这样子的。它耳朵是这样子的，然后它跑步的时候，它的耳朵就会这样，特别可爱。晚上好，谢谢奶茶。衣柜里博美很吵，以前我们家楼上有就是有邻居养博美，然后每天都会特别叫的特别大声。这个衣服吗？这个衣服没有吧，去年有穿，但是可能不知道有没有直播穿啊。反正公演的时候，公演返图我有看到过这套衣服，接送车的时候。对啊，博美太吵了。喜欢小泰迪迷贵，喜欢迷贵。二哈，我感觉他挺灵性的，挺有灵性的，就是会讲话。我看网上很多那个会讲话的二哈。对啊，他不会动的，就只要抱着他就不动了，他就一直在你身上，特别可爱。因为现在我坐的这个位置就是我们给它用来睡觉的位置，然后呢，刚刚我坐在这里，它就上不来了，它就在那叫，它在那汪汪汪。我在想，就来我们家这么多天了，它都没怎么叫过，为什么刚刚突然叫起来了？然后后来才发现是因为我坐了它的位置，笑死我了。柯基感觉柯基就是很可爱，但是它长大以后会长得很大。
就看着特别拽实，柯基。你咋子？会入镜哦。我也不过去。你咋子嘛？还好吧，这光。你要抱他们？我不管，我要成。你不要一直单下一只腿，谢谢你的心空耳坠。什么？对，柯基长大以后这么大，就会长到很大。我之前走在路上看到了一只柯基，把我大到了，就是我没想到柯基可以长那么大，因为我之前见到的柯基都是特别小的那种柯基。我给他单独开一个直播，好吧，单独给他开一场直播，然后你们就，我就把这个镜头对着他，然后你们就，对，你们就云吸狗。柯基，很可爱，而且力气很大。对，他现在应该也长得很大了，很久没见过太了。发现了吗？就是只要这个刘海它一没有了，瞬间老了10岁，好吓人！减龄神器刘海。我刚刚有把它往，就是一边。我今天画眉的时候好痛啊，就一边痛然后还要一边画。唉，你们误会了，其实今天本来是很可爱的一身打扮，但是呢就在我开播之前我突然发现好丑，就是头发放下来好丑。给你们看，这是我今天准备的这个小头饰，就是走可爱风的，好吧，可爱风。就是开播之前突然觉得，哎，好像少了点什么，差了点什么，然后就把头发扎了一下。你们看这个头发扎的有多随便，不管了。这是我有一年去漫展的时候，第一年吧，好像是我第一年去漫展的时候，在那个漫展的摊子上买的一个头饰。那段时间比较流行这种。搞笑啊，别在这儿。车厘子，哎呀乱了。
不介意我直播扎个头发吧，因为我头发乱了。不介意，我知道。我知道你们一定不介意的。我没有很经常直播扎头发吧。现在用的所有东西都是我以前很小很小的时候，很小很小很小，小就小学的时候的这些东西，小学初中。有点糟糕啊，这个扎的。刘海当然要卷啊，我可以，我可以。就是不梳头发，但是刘海肯定要卷。我可以不洗头，但是刘海肯定要卷。姐姐，姐姐，你帮我拿下我口红。找我胆子疼。然后袋子里面装的都是我的珍藏品，嗯，所以就保管得很好。又涂多了。小到他都没有办法，他都没有办法，就是露出来。他叫，他叫丢丢，因为他是就是被捡回来的，对，所以叫这个。是一个小女孩。而且你们知道吗，就是我们家，哎，看他的耳朵，菲尔，就是我们家现在有三只，有就加上他啊，加上他有三只狗狗。但是你们知道最怂的是谁吗？最怂的狗狗竟然是最大的那只。好可爱啊。对啊，就迪迪是他们里面最大的，然后最怂的也是他。他每次看到丢丢，还有看到那个喜乐，他都要叫，然后要跑，就会跑，他自己就会跑，很搞笑。我发现推远了，我没有光，我的脸上没有光。走近一点。
也可能是因为他比较绅士吧，所以他看到女孩子他就会自动往后撤退。造型你们打几分？如果满分十分的话你们打几分？八号五九满分是十分，为什么是八点五？为什么是九？为什么是十一？好想知道啊！我的一点五分还有一分扣在了哪里？多出来的那一分又是什么？眼妆哪里不完美？你是觉得眼睛哪里就是还不够完美？现在眼睛太小了，嗯，我就是想知道一下嘛，对吧？会好奇。因为今天跟往常不太一样，来吧，来吧，这不是女孩子都爱问的问题吗？喜欢回答什么样的问题？比如说 for example， 比如说你们希望就是问你们什么问题会比较好回答一点。这个问题一问大家更沉默了。十五分钟的 vlog 都没有，十八宫格跟十五分钟的 vlog 都没有，对。都看不了，因为都没有。不过，二十六，虽然说我这周的 KPI 已经打卡完成了，但是呢，我还有一些图可以发。
笑死。就是要现在发，就不要留到下次发。嗯，因为发了我就可以从我的手机里删除掉了，我就可以从我的手机里删除掉它了。我现在手机已经没有内存了，就是没有内存到什么地步呢？就每次打开微信的时候，它都会叫我删一点东西，它都会让我清聊天记录。不然就打不开我的微信，难过。他不管是上传还是下载，小沈的飞书传情。谢谢你的喜鹊闲知。我怎么突然卡了？我还在那里讲呢，你们刚刚听到我讲话了吗？你们不会什么都没听到吧？啊，真的假的？我本来讲，笑死！我刚刚在说，我说我姐她今天要弄鸡米花，所以我一直就是非常期待王大厨的精湛厨艺。嗯，哼哼。我有宵夜吃，你们没有吧？突然拉仇恨，我不会又卡了吧？我没卡吧？我深夜投毒，没意思。烧烤什么的最没有意思了，就没有那份，就这个东西吧，它里面没有含。没有感情，懂不懂？像我姐做的，亲手做的，亲手为我做的油炸鸡米花，怎么说来着？鸡米花，就是油炸鸡米花，你们知道是油炸鸡米花就好了，就包含着她满满的爱。啊？话说口袋四八的直播间可以举报吗？我其实不知道耶，可以举报吗？可以举报的吗？还能举报直播间的。不会吧，我们应该没有这个功能吧。我就知道你还炸我。
我印象里是没有这个功能的。啥？举报 app？ 别了别了别了，我承担不来，因为一个直播间 app 被举报了。可爱斯巴要没了，那就不行。那我就完了，我人没了。裂开，谢谢你的奶茶。整个裂开是吗？为什么要举报我们口袋斯巴？口袋斯巴不是快乐老家吗？为什么要举报？是人吗？怎么能举报口袋斯巴呀？难道不快乐吗？不爱请别伤害。我有好几次在那个公，就是那些，哎，就比如说刷到一些我不太喜欢的东西，我的脑海就是我每当我想去发表言论的时候呢，我都会脑海里闪过一句话，别爱哦，不爱别伤害，然后我就会默默的滑走。嗯，我真是个好人。就有些人他可能看到这种自己不太喜欢的，就会进去留个言什么的。什么不符合舆论？那肯定啊。没有，我都不会，不管是大号还是小号，我都不会发表。对，因为我觉得就尊重嘛，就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这个想法。确实最近话题热度蛮高的。对，是的。要尊重每一个立场，尊重每一个人的兴趣爱好，不喜欢退出来就对了。以前我就是在看别人的时候，看那些啊，就如果我对这个东西没有什么想法，比较平淡，就不喜欢也不讨厌的话，就我看到那些在里面骂的人，我就会觉得很就很那个什么。现在就不会了，长大了，思想成熟了。你不喜欢你退出来就是了，对吧？你干嘛还要进去讲一些伤害人的话呢？就不成熟。哎呀，是我的错觉吗？我感觉我好圆呐。为什么今天这么圆啊？对，确实。以前未成年，以前的未成年现在都长大了。还是要理智追星，呼吁大家理智追星。你们觉得我的脸圆吗？又是一道送命题。不知道为什么今天真的是这个发型的原因吗？圆不圆？是不是真的有点圆？不是我的错觉。
啊，怎么了？哦，我要离开一下直播间啊，我要去一下厨房那边，帮我姐看一下，待会儿过来。就是，嗯，你们等我一下，等我一下下，离开一下下哦。这个画面现在在哪里啊？哦，还好，酒呀。死了，丢丢带过了，我回来了，丢丢太可爱了，就很乖啊。我感觉这种小型犬就是真的，我之前抱娇娇的时候也是，娇娇是四月宝宝他们家的狗，就是也是这个品种。怀里啊，你只要抱着它，它就不动了，特别可爱。At home， 我现在在家里，对吧？娇娇很可爱，我那天还让它给我发了一张照片。但是我们丢丢也很可爱，娇娇很喜欢舔人，它是一只舔狗。啊，迪迪啊，迪迪就是帅小伙，迪迪是帅小伙，嗯，很帅。摔惨了，可能大型犬就会比较，怎么说呢？不知道，我感觉大型犬应该都很沉稳啊，都很沉稳才对啊。不，它是要舔你的那种。没有啊，没有讨人厌啊，很可爱啊，娇娇很可爱，就是你抱它，它就会来，嗯，很黏人，娇娇很黏人，很喜欢。我之前去广西找那个四月宝宝的时候，就是在他们家里嘛，因为刚好就那几天下雨没有出门，然后我就一直跟娇娇待在一起，超可爱。超可爱，为啥呀？牧羊犬不是很聪明吗？牧羊犬听说牧羊犬是狗里面智商最高的。嗯，我是想去看看娇娇的，但是不知道有没有机会。不知道有没有机会，有机会的话就去看看娇娇。
你们是狗派还是猫派？请问你们是狗派？哎呀，这个屏幕。笑死，番茄派可爱子，猫狗双派。没有啊，我没有假装找东西啊，刚刚是那个屏幕变暗了。怎么直播尬住了？假装找东西那不会更尴尬吗？直播尬住了应该就是假装在点歌。战术点歌，战术换歌，懂吗？战术切歌。猫啊，哦，猫的话不用遛，很方便。小狗是多小的狗？对，我在家。办公室养猫，那你们人都走了，那只猫怎么办？带回家吗？还是就在办公室啊？一般来说公司可以养宠物吗？不行吧，养好自己。嗨，同道中人啊，同道中人，想不到。好的，工作加油。公司可以养宠物吗？我记得之前我带板凳出去洗澡看病的时候，然后就他们那些店员就问这个猫是什么哪里猫嘛，然后我们就说是公司的猫，然后那些店员都非常就是震惊啊，你们公司还让养宠物，就很羡慕。谁给你擦手？哇哦，哇哦，这个卖相很棒，没有筷子。没事。我为什么有筷子？我不能用筷子。给你们看看，这个卖相还是很棒的，漂亮。对啊，就是因为丢丢，就是因为他家主人去出差了，然后要一个月才回来，所以呢就放在我们这儿寄养。是的，是我姐姐做的爱心，叫什么我不知道，就写一写。你死一个，他让我先吃试毒是吧？我知道了。白姐姐你没有来着，给你们吃一个，会不会糖？别告诉我没打死我。没说、啊、黑了。我吃不出来这是什么味道。啥意思啊？你告诉我熟没有？应该熟了吧，我也吃不出来。但是它这个肉跟外面裹的这个有点分离了，好咸。还不错。怎么了？你吃噻。它是热些个。是。腌久了。不错。九点的时候我就喊你去，你跟我说要多腌一会儿入味儿。搞快点把全部搞进去。
是啊，是姐姐。还是不错的，就是有点咸。对，颜值很好看。他走了，他走了。待会儿替你们传达，对，替你们传达问候。有点太咸了，想喝点什么。没有水，待会儿让他给我带一个 water 过来 drink 散装英语。我的那个 R 我刚刚有发 R 的音，好吧。我是妹妹，但是呢其实我感觉吧，这个吧就还是因为我跟我姐长得不像，其实没什么好分的。我也可以是姐姐，她也可以是妹妹。主要是长得不像。会夸，这个彩虹屁不错，对，吹的不错。不过呢，我是比较喜欢我左边，就是这边这个角度的。然后这边的话就，因为我这边的脸，它的那个线条轮廓会比较，比较平。就没有这边的那么，你们懂吧，就没有这边的那么有轮廓感。背面，笑死我。想我之前唱那个唱有首歌，当时穿了一个露背的妆，然后就有人说这个背不拔个火罐，可惜了。好香啊！后面没什么好看的，后面就会看到一个圆圆的脑袋，因为我的头很圆，圆圆的。哈，该不会发那条弹幕的人就是你吧？
的，领略了，领略到了大家的夸人技术，受教了。深受启发。哎，我想喝水，我想喝水。对，谢谢，谢谢你哦。头发就是再长长一点，我就要去把这个发尾给剪掉，因为我的发尾是坏掉的，然后到时候我的头发就会很顺滑。我姐姐啊，我姐姐比我大两分钟，跟大乔是一样的，大乔也是就两分钟之差，然后我跟我姐也是两分钟之差，但是不同的是我跟我姐长得不像。所以其实这个像不像跟分钟数差的多少是没有关系的，主要是跟是同卵双胞胎还是异卵双胞胎有关系。对，是的。大家都很想念大小乔，而且就是感觉他们在那边很辛苦吧。都瘦了，两个人瘦的跟那个竹竿似的，但是他们是真的很能吃苦啊，大小乔是真的特别能吃苦的那两个小孩子。希望两个小宝贝就是好好的，加油加油！最近打开 B 站都能看到他们，然后也有很多人剪视频嘛，然后再做安利，觉得还是挺好的。刚刚那个光暗下去了，我们联系不了他们，因为他们没办法看手机，他们没办法看手机，所以我们也没有办法跟他们取得联系。明天也有公演吗？明天不是27号吗？我们这周的公演不是在30号吗？不对，在，哎，这周公演在多少号？我来看看。要喝哪水？气泡水。来。气泡水都可以。加冰吗？对，后天。有。哦，原来30号跟31号是星期一跟星期二。我一直以为1号跟2号，30号跟31号是周末。
是气泡水。炎帝是谁呀、啊？名古屋炎帝是谁？为什么要通透啊？是哪里来的？刚刚就在这吗？什么？你比我大吧？你比我大吧？吃饭，做饭一起吃吗？陈贵君只问了一个问题，就让全场安静。一般像这种好像就是中间会有几分钟的时间可以跟自己的父母通个电话什么的，因为我之前看韩国那边的综艺是这样子的，就封闭式训练嘛，然后会把手机收了，到了一个固定的时间点，然后会把手机给他们，然后让他们给自己的就是重要的人打电话这样，但是也就只有几分钟，然后打完以后就要继续，对，然后就要继续训练什么的。好像手机不在他们身上。反正我之前看的那个是这样的，不知道现在是不是也是这样。我看我今天自己太奇怪了。我们播到40吧，播到40我就下播了，有点。哇哦，你好懂啊。反正因为他们还要学韩语嘛，就很辛苦。
不是很难吃吧，就是我想放辣椒包，我想放辣椒包，辣椒包，把酒倒下。哎，为啥辣椒包？那是辣辣椒包。那边有辣椒吗？那个客厅都有。这个桌面好讨厌，一直在变色。有，有有有。我觉得还可以嘛，你可以上个原味的上，有空加那个番茄酱嘛。我这是在卧室，也是在阳台。哦，我这是在卧室的阳台。对。太香了，看辣椒包。算了，不设置了，我搞不来这个电脑，就是太麻烦了。来试一个炸辣椒包的。其实真的还是蛮好吃的，就是就是我想蘸辣椒包吃。对，晚上好，晚上好，今天又是一个吃播，不好意思。蘸完辣椒包马上不一样了，马上变得不一样了，太好吃了吧，更好吃了，果然我还是喜欢吃辣的。在这里总在四川，你永远不可能找不到辣椒包这个东西。再吃一个，给你们。就是店蛋糕店找不到，我也可以自己带。哇塞，这个真的太棒了，辣椒粉，绝了。收看我们今天的直播。哈哈哈哈哈哈，我一定要给你们看看，太可爱了。你去哪呀？可爱到了，他在躲，他在躲，他在闪躲。没拍腻，没拍腻。他把我望着，他想吃。好了，那你们早点休息吧。拜拜。